Hi, hello everybody, welcome to my channel. Here is 天哪江 Jackson and Mustafa Lee. 哎，嗨，我们今天废话不多说，来听周深与木马乐队合唱的《他是暗淡星》。没听过这首歌，我也没听过，我也没听过。来吧，声音放大一点。五十。这心碎了也荒凉，你可以来串台了。周深木马乐队，虽然是第六名，他叫木马。这个合作我们可能是演唱会上表演有点东西啊，有点 Michael Jackson、哎、对吧，对，我感觉有点像。啊，又来了这个舞台，好开心。主唱吉他，对，我真的好喜欢木马老师，跟他怎么越来越精致了？我天啊！我真的上节目能不精致？跟他一直表白的时候，我想你们的后来，我觉得太棒了。他好可爱，是这样的小嘚嘚。是第六名，但我觉得丝毫不会妨碍越来越多的人喜欢。就是蹦起来，他们就是最棒的。这一次一定会是一个很好听的舞台。这男的真的很像那个，是吧？嗯，Michael。